般我们要做石雕的时候，都是先把石雕锯成一条一条的条状，先把一个面先处理出来，然后再换另外一个面处理另外一个面的形状。所以切出来的话，石头都会像这样一条一条。刚刚我们雕刻的是一块白色的希腊白，是要做成一个类似滴在水面上的、滴在地面上的一个水滴状。首先，我们用切片先把大型稍微先切出来，之后我们再用这个带柄砂轮，然后去修饰它的表面，形成一个圆弧的块面，然后放在平面，就类似一个水滴的样子。大致上的修胚的雏形就是这样。把那个锈除掉，拆花布把锈除掉，然后再用布轮去抛花，这是金蛋。然后刀子就会变得比较亮，这是一般懒人的磨刀法啦，全都是用机器代劳。因为我的作品里面有一个图腾的符号啊，图腾的符号它都是用直线、用线条来制造深浅度啊，所以我使用的刀都是一种平口刀啊，比如说这边有一个转折，然后刻出一个斜面。要再加深的时候再重复一遍。那几件作品都是用这种平口刀去完成的。所以在作品里面可以看到很多这种直角。
生这一个落差啊，这个就是我作品里面比较特殊的一个特点啊，类似这样子的一个斜面。在我的木雕作品里面会看到很多类似这样子的一个种子的造型，就类似松果里面的种子。那首先要用这种圆盘砂光机先把它的组合面先磨成一个圆形状，然后再用雕刻刀把类似羽毛的形状再做石羽雕刻，这样就一个小小的木雕物件就这样完成了。在我另外一件作品当中，有一件作品是用金属所表现的。金属所表现的是一种焊接的效果。焊接的效果就是利用点焊一点一滴的把它堆积起来。刚刚做的就是这种钢筋和钢筋之间的结合，是用点焊来表现，也是一种雕塑上面的一个质感的表现方式。焊完之后有一些焊渣，再把焊渣敲除，敲除之后再用碗形钢刷这样子就可以造成焊点上面一个不规则的形状，就类似雕塑上面的一种存在主义的表现方式吧。作品里面有很多都是用一般建筑用的钢筋所组合成的，现在但是钢筋需要用切断的方式才能够再相连接，所以现在要把钢筋切断，切断的话就用这种大型的切断机。切断的钢筋就可以拿来做一个接合的动作，所以类似这样的一个材料，我们只用手工具来做一个处理的话是没有办法达成的，所以一些中大型的机具还是需要必备。
从事雕塑的部分呢，有一大部分你会用到电窑来烧制。电窑的话，它最主要就是利用翻模的技巧，好，来呈现一件雕塑作品。但是陶艺作品还是要经过高温的烧制才能够形成一件造型的作品。跟我们那些外面的一些瓶瓶罐罐或蜡胚的，其实那种性质是一样的。过程制作过程也是一样的。首先看到这一个就是一个小型的电窑，它也另外一个名称叫做实验窑。实验窑的特点就是说它升温的速度会比较快，而且可以在短时间之内就可以看到你釉色变化的效果。这是一个小型的实验窑。再来就是这个是上开式的中型的电窑。上开式它一个好处就是因为它是从上面盖下来，所以它的温度会比较集中，会比较密集。但是缺点就是我们要把作品堆到里面的话要排窑，所谓排窑就是要弯着腰，弯着腰把东西放上去，所以会造成一些身体上面的一些损伤。这个就是一种中型的电窑。这些电窑它的温度都可以到达1200或1300度，看你的窑炉的设计而言。再来就是侧开式的电窑。侧开式的电窑也有另外一种叫做轨道式的，但是我这边这一台是没有轨道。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电窑的量体会比较大，它一般都是烧比较大件大型的作品。但是大型的作品我们要如何把它送到里面安全无虞又没有破损呢？这个就要靠自己个人的功力啦，或者是想办法把你的作品还是土坯的作品完整的放到里面，然后再进行烧制。这个就是大型的电窑。所以可以看到这三种不同的电窑之间就是空间上面的不一样。我们大型的作品需要用到大的电窑，小型的我们就用稍微小型的电窑，依照你自己作品的需求去考量，这样也能够比较节省时间金钱。